爸爸绝对不会放手。我知道，人生总是有所谓的万一。你是我的心肝宝贝，伯父，我是小梅的同事，我已经准备好要娶小梅了。我在几家银行存了些钱。你存款的每一家银行都有参加存款保险吗？每家都有参加存款保险，最高保障金额300万元。很好，我可以把小梅放心的交给你了。还好我有告诉你存款保险。